继续来看台北的迪化街有5间老中药行开发出养生的年菜，小分量的包装，专供这个小家庭。除了带动迪化街中药行的生意，嘛，互婆婆妈妈今年要买年菜加一项的选择。鸡腿杜中红做小烫烫的鸡汤，旁边有个回甘，是围炉热门的首选。另外，好手蚵嘛是一项袂歹的选择。还有黑豆、黑芝麻，还有黑手地，这些黑色的东西，主要就是针对我们身体五行的肾脏啊，还有我们驱寒，在冬天里面的驱寒养生都非常有帮助。经营超过1架子的中药行，即马第3代接手，要有这热门的年菜更加方便。迪化街5间老中药行甲职人团体合作，推出糖小豆当食的包装年菜，争取小家庭市场，嘛带动老中药行的买气。中药材的话都不包括的成分呢都冷冻可能会改变一些元素，所以我们克服很多的问题，都会推出我们常温出来。现在呢要上班，然后如果还要再准备这一些，其实我觉得一切就是方便为第一。老中药店的经典食材，插入料理，食会到美味，嘛食会到健康。好桌顶的年菜，唔惊食袂完，也阁会当方便逐工换。